同麻黄相似，另外一种植物的地上与地下部分也是完全不同的两味药材。金秋10月，郑章镇海市村，44岁的王月宗一大早就开始忙碌。2年前开始种植的瓜蒌，又到了丰收的时候。瓜蒌又名野葫芦、吊瓜，味甘性寒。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克润肺燥、降火、治咳嗽、抵痰结、止消渴、消臃肿疮毒。当瓜蒌表面变成淡黄色时，用剪刀连茎剪下，在通风阴凉处阴干，直至果皮渐渐变成橙红色，饱满的瓜瓤中水分减少，糖分凝聚，原本圆溜溜的瓜蒌也变成了一个个轻飘的小球，外实内空。接下来，瓜蒌将经历一轮水深火热的考验，才能最终成为一味治病的良药。在缭绕的热气升腾中，干瘪的瓜蒌皮瓤开始变软，曾被阴干的糖分均匀地布满瓜蒌内部各个角落。此时瓜蒌的药性被激发到最佳状态。用石锤将球状的瓜蒌压成1公分左右的薄饼，切成均匀美观的瓜蒌丝，最终形成在药房中见到的中药饮片。皮、瓤、仁三者浑然一体。瓜蒌呢，入药呢是一整个的都入。瓜蒌本身可以清肺，主要入胸中，清肺化痰。高中英，国家级名老中医，80岁，临床行医61年，由擅长呼吸以及消化系统疑难杂症。现代药理研究表明，瓜蒌皮中提取的总氨基酸有良好的祛痰作用，其中的天门冬氨酸能促进细胞免疫，有利于减轻炎症程度，减少分泌物。而瓜蒌的根部，在中医临床应用当中，又是截然不同的另一味药材——天花粉，含有丰富的天花粉蛋白。天花粉一般在内科用的，那胃里有热，那里有燥，口渴的厉害，用花粉可以生津止渴。闲暇之余的高中英爱好古典文学，尤为喜欢看历史剧。对于很多故事情节，经常会从职业角度做出自己的分析。经常咳嗽甚至带血，明显就是一个肺结核。像他这样一情况，按现在中医治疗结核，完全可以给他治好，也不断吃药，当然是不见起色，说明当时这药开得太轻飘。补的力量不够。出身中医世家的高中英，自幼就跟随父亲一起抄方制药。关于中医的最初认知，就是从父亲的老药堂开始的。我刚学的时候，我说这中医一摸3个指一摸就能把病人全说得心服口服。我说这个太难了，讲望而知之谓之神，你能一看就知道什么病，你是最上等的大夫。闻而知之谓之圣，问而知之谓之公，就一般大夫。切而知之，号外才知道，就是最笨的大夫。取巧，神圣工巧。这一天，一位咳嗽多日的病人登门问诊，虽然吃过各种化痰清热的药，都未见效。咳嗽在大多数人生活中都司空见惯。中医认为，外邪从口鼻侵入，使肺气被束，容易引发咳嗽。
此外，节奏紧张的工作生活，饮食不当、嗜烟好酒、熏灼肺胃、脏腑内伤，也容易致肺气上逆而作咳。咳嗽的病位，主脏在肺。从中医道理来讲，肺气虚内燥，整个功能减弱，所以往往就是说，经常咳嗽呀。中医最强调的是扶正祛邪，首先把正气扶起来。针对患者病情，高中英开出一剂补肺汤：太子参、黄芪益气补肺，五味子收敛肺气，熟地、滋肾填精，紫菀、桑白皮消痰止咳，降气平喘。此外，加入麻黄、桔梗、诸药配伍，有宣肺利咽喉、调理五脏之功效。开方如下棋，每味药都如同棋子，一步走错，满盘皆输。在传统经方基础之上，高中英特意加大了桑白皮的用量。肺是气要足，要润，不能燥。整个的药呢基本都是温性的，偏温，就怕它引起来肺燥。桑白皮呢清肺，能有热，能清热，它能约制这些温燥药，使它不产生反应。所以这个人吃了以后呢，就非常舒服。桑白皮采自桑树根部的外皮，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常于利小水，及时则泻其子也。故肺中有水气及肺火有余者宜之。桑树在中国有着5000多年的种植历史，自古被视作东方神木。在中医看来，桑树的果、叶、枝、皮皆为良药，有春采桑枝、夏食桑葚、秋收桑叶、冬取桑皮之说。桑枝采自春季桑树的嫩枝，味苦微辛，性平，具有祛风湿、利关节、行水气的作用。桑葚采自夏季桑树的果实，《本草纲目》称之为文武果。单食止消渴，利五脏关节，通气血，久服不饥，安魂镇神。每年霜降后采收的桑叶叫霜桑叶，药性寒、苦、甘，常用于治疗风热感冒、肺热燥咳、头晕头痛等病症。来自自然的本草，经由医者的智慧，神奇地转化为治病救人的良药。每一次当病人重新获得健康的时候，医者的心里是最为幸福的。多年来，高中英一直保持着从父亲那里传承下来的习惯。方剂中的每味药都必须各尽其责，用药简练却疗效显著。因开方横竖排列，状似板凳，同行戏称雅号“板凳腿”。我父亲一般看病呢，基本都是12味。我到宽街中医院以后呢，基本都是8味药。药少呢，就一定你把这病抓住它的病根了，这样呢就直捣巢穴，能迅速的解决问题。尽量的便宜，减少病人的经济负担。我父亲对我这方面教育比较深。一草一木，虽无声，却有情。经医者的妙手，带着泥土的暖、阳光的香，像亲人似朋友，一程一程延续着我们生命的快乐与美丽。只要他们盛放，就是给予这个世界最好的礼物。我慢慢的呼吸中，谭店店从中感受到的不仅是家乡的味道，还有本草带给他的温暖记忆。
小的时候吧，母亲就把我推荐给我一个京剧团的一个老师。合肥最出名的就是包公包青天，所以说我就觉得，唱戏我就演包公。当年少的电电还沉浸于京剧艺术的美妙时，一场突如其来的疾病，却让他陷于两难的境地。那时候我因为突发扁桃体很严重，去看病的时候，当时的主任医生给我推荐只能开刀了，但是呢，我的老师就坚决反对我开刀，因为我们学京剧的人对嗓子保护要求非常高，一旦做了手术之后就没有办法再唱了。郑日新，国家名老中医，66岁，从医41年，传承家族医道，以善治喉科疾病闻名。针对谭电电的病情，郑日新采用了中医传统经方桔梗汤作为主方。桔梗汤同样出自东汉医家张仲景《金匮要略》，咳而胸满，震寒脉数，咽干不可，时除浊唾腥臭，久久吐脓如米粥者，为肺痈，桔梗汤主之。桔梗开提肺气，排痈去脓；甘草清热解毒。此外，在传统经方基础之上，郑日新加入紫荆皮消肿解毒，赤芍玄参清热凉血，5味药材合力作用，药到病除。那些原本闻所未闻的本草，却具有近乎神奇的魔力。所有这一切，都在年幼的谭电电心中留下了深刻印象。小的时候废，就喜欢把所有的中药包打开来看里面到底有什么，但是就看到其中有一个药剂片，很稀奇，小小的一个很不起眼，但感觉还挺剔透的，然后就问了一下医生这是什么东西，医生说这就叫桔梗。桔梗味苦性平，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此草之根结实而耿直，故名桔梗。7月的清晨，吉林省延边光东村，紫色的桔梗花竞相开放。此时正是采挖桔梗食用的好时节。晶莹雪白的根茎，不仅是治病的良药，更是朝鲜族家庭餐桌上必不可少的一道美食。24岁的李娜第一次和奶奶学做桔梗泡菜，这是每个朝鲜族女孩成长中必须掌握的生活技艺。此外，还有那首世世代代传唱的民歌《桔梗谣》。 한두 뿌리만 캐여도 대바구니에 술이 살살 다 넘누나 에헤요 대헤요 에헤요。 新鲜的桔梗放入粗盐，反复揉搓，在去除水分的同时，也消减了原本的苦涩。 再倒入辣椒，加入蒜泥、白糖、精盐，搅拌均匀。延边的冬季漫长而寒冷，新鲜的菜品乏善可陈。有了酸爽甜脆的桔梗陪伴，寡淡的日子也会变得温暖而有滋有味。 도라지에는 좋은 효능도 많이 갖고 있어서 홍삼과 함께 빠지지 않는 약재라고 옛날부터 많이 들었습니다. 그리고 제가 예전에 도라지 춤을 선생님한테 배운 적이 있는데 그때 도라지 꽃이 예쁘게 핀 모습을 상상하면서 췄던 기억도 납니다.现代药理分析表明，桔梗的主要有效成分为桔梗皂苷，它是抗炎的关键活性成分，具有镇咳祛痰及镇痛的作用。
成年后的店店，工作之余最大的乐趣就是和票友们唱上几句。本草带给他的温暖和神奇，也像对京剧的爱好一样，根植于心，难以忘怀。这是一南一北，在中国大地每时每刻都在发生的本草的故事。一曲桔梗谣，一段铡美案，却在同一味药材身上跨越时空地链接在了一起。北京广安门医院，年近100岁的陆志正，依然保持着每周1次出诊的习惯。陆志正，国医大师，98岁，临床行医79年。他所倡导的五谷养生的食疗理念深惠于民。在陆志正看来，养生之道贵在后天。把切成薄片的嫩姜放在醋中腌制半个月左右，每天早餐吃上几片醋泡姜，使陆志正依据自己的体质特点，保持了40年的饮食习惯。生姜味辛性温，在家庭厨房中最为常见。在中国，自古以来就有早吃姜赛参汤的说法。现代医学分析表明，生姜中含有的姜辣素和姜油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消化功能，延缓人体细胞衰老。我们的生姜不是主食，但它有味儿。能吃几片的话，早上起来帮助消化，促进胃分泌，提高这个消化能力。用醋泡，用醋也是为药。那酸嘛，它是咽干、活血、止痛，就温中散寒了。药食同用，是陆志正最看重的养生理念。74岁的长子陆喜善担负着照顾父亲的主要责任。简单但却营养丰富的早餐，是这个家庭一脉相承的传统。朝夕相守的父子俩，已经达成了对生命健康的共识。美食与良药，在神奇的本草中合二为一。一株普普通通的植物，在医者手中创造着一个个奇迹。时光流转，传承1000年的本草还将继续他们的旅途。携手走过的每一个人，都参与造就着来自本草的不朽传奇。